我们现在要出发去到海拔1500米的那个石山寨，去看一下那一个古茶树，百年古茶树，嗯嗯、对，基本上都有100多的树龄了，对，100多年了，比我还老。那这个是哥哥。好的好的，我们现在就出发了，出发了，那当然比你还要老啊，跟着我们镜头走。九哥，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龙胜，龙胜梯田这边，啊，他们都是住在这个山上的哦。哇，上面这个山上那房子好漂亮啊！嗯。啊，大家好，九妹就来这里啊，杨姐的朋友家。它这个海拔已经达到1000多米高的，我们是从这个山脚，然后再开车到这个山顶上面。这个，秦姐啊，她邀请我们很多次了，邀请我们过来品尝她的这个老茶根的茶哦。你看，看出去带去一片都是高山的，这海拔挺高的哦，无边无际的大山。石山寨，压寨夫人都在里面了。你太少了，哇！打开门了，啊、我们的寨主，寨主打开门了，准备，准备太少了，我里面有几片呢，太少了，太少了，走到这就不能成了，有点掉那个，开一点的头了。够了，都进来了。又见面了，又见面了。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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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现在长牌了。不怎么好，啊、我觉得。多寄水果，这个就是我的秘方。那下次你要给我多寄点水果来。好，是不是你要想寄水果？长得漂亮了，又长胖了。我呀，丫头哥，我跟你不要夸，这个海拔几1000多米啊，等一下。你要加衣服啊。穿下去就很痛了啊。你要加衣服，再加衣服。我们先走一下，然后你我们就可以了。这是丫头哥的茶，丫头的表妹。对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九妹。我们九妹姐又一次见面了。对，上一次我们在大头上面都见面过。今天就来我们的石山寨这边来看看。石山寨，石山寨，是哎，欢迎来到我们家啊！不要客气，不要客气，这个寨主啊，自己家。这个茶厂呢，又爬楼梯上去，我们上去谈看一下。慢点啊，一点。慢点，你上面这是、这是我们的那个老茶树了，果茶树了。龙脊岭，这边，这就是龙胜梯田的地方。这个是我们龙胜梯田景区里面。景区里面的。那个什么梯啊？田梯是吧？田梯是在那边吗？对，那个梯田在那边。在那边。梯田在那边。对对对。你的我在这，茶山在梯田的这边。我确实我还没有去看过那个梯田呢。那个是什么？这叫什么果啊？我也不懂。什么果啊？哇，有刺子不？是啊，它是哪？这是哦，这是爆炸果。这是什么果？小妹，我还没见过啊。我送给你，让我不听话的时候，那拿来过瘾。这个比榴莲还要残忍吧？把它好好拿回去。你这个带回家去。对，你这个带回家去啊。等他在里面，等九哥不可以啊，丫头哥啊，你不要把它搞掉，我这样用来对付九哥的。这样把自己给害了。把自己给害了，把自己给害了，可以吃的，可以吃的，这是可以吃的啊，这个可以吃的，里面很甜的，很甜的，不，你把这个吃完了，把皮要带回去，对，两个膝盖啊，对，两个膝盖啊，哇，你们也太狠了，你们家对九哥不行的哈，两位，老婆没来，关键是九哥没照顾好你们，所以你们要对付他。哎，这里有个，这个轻的，这轻的，你有几个膝盖啊？那这个拿去给我跪，这个用来你先练一下。让他跪一下子。这个拿去。哎呀，那不是，这是什么圣果？来了啊！这是什么果啊？丫头哥跪了，是不是？丫头哥，丫
样，老哥。这个比榴莲更厉害哦！我跟你讲，大哥，你拿的是原来是这样的。哎，九哥不要，九哥不要，这个刺多，不要这个刺多，这个刺多，完了，今天快躲开！看了茶叶，你尝个吃一下，试试看看，尝一下这个。话都说，你看像我们第一届的长虹化节，好不好吃啊？第一届长虹，它就是青黄瓜一样的。哦，它就是黄瓜，对，这黄瓜没有味道，一点味道没有。嗯，然后的话呢，就那几个山头全都，都冻到了。九哥冻的，太阳光太亮了。这个是一百多年的，也可以的老茶树啊。不过也亮的，人亮自然美。好的，我们已经把这个海拔上的这个茶叶已经了解过了。其实我们是金田神竹是过来玩的，然后就顺便丫头哥他们也在附近，还有徐三妹他们也在附近，就邀请过来啊，大家见一下面。一年里面都大家都忙碌的，都住在一起，然后我们也准备了回家了。我是在桂林这边参加了这个农业农村的这个农交会，才会来到这边。平时的话真的没有空啊。那我们就先下山了啊，就这样了，拜拜。朋友们，你们也看到了吧？这里山景啊非常大，这个个头非常大，不过呢风景也非常漂亮。